做这款 PR 带去零一，哦不，RP 啦，讲错了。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472集。今天的话呢，给各位做一个比较贵一点的产品，这个是机器人天堂第一号的产品。如果你直接照字面去翻译的话呢，它也叫做声波。那么它是很多人说它是 FT 的马甲，那我觉得应该是吧，因为玩具这么多的合金重手，还有各方面非常不错的品质表现啊，你说它是 FT 的马甲，我个人是完全相信的。那这也是观众朋友借给我做开箱的。那因为我本身是有官方的 MP13， 所以 MP 级别的声波呢，我个人并不是那么有需要得到它。然后人物卡是硬式的材质，有两张，然后附带的配件有点多。那么主要的话呢，它是可以变形成所谓的一个玩具模式啊，这个给各位看一下。那我们今天开箱的话呢，是左边的这个形象。那如果你把配件都换上去呢，会变成是右边。那么它是一个拔叉啊，做一个替换。但是变形的话呢，还是可以一体变形成功的啊，应该是吧？我是没有试，哈哈。然后我们今天的话呢，就把所有的配件大概先粗略的说一遍。这些替换的部件啊，这个给各位看一下，只是欣赏一下它的一个做工啊，倒角的处理、涂装。啊，就是非常优秀的，包括它所附带的磁带，这个人物的话呢，都有替换的表情，啊，所以诚意度来讲是非常足够的。那也有一个安装磁带的盒子，还有呢这些小配件啊，这些替换部件啊，为了避免我们丢掉的话呢，不小心遗失的话呢，哎，也都是有附带一个盒子给我们。我本来以为这里面会不会附能量块啊，但其实后来是没有。不过也无所谓了啊，因为它的配件我觉得已经是属于非常丰富了。那这些部件的话呢，我们就都先撤到一旁去，我们就端看这个载具的一个伪装的形态。我刚这样子起来啊，并不是要抚摸它柔顺的表面啊，也不是要展示它的倒角，是怎么样呢？各位你看，你听我这个指尖摩擦过他皮肤的声音，声音应该不小了，对不对？但他居然还不为所动，这代表什么？这个非常的重，这个玩具本身有大量的合金。这个呢，我曾经评价过08动画的 L 级的 Ultra Magus 是一个杀人的砖块，这个拿来，对不对？把人打死之后呢，然后放回桌上，隐藏成一个玩具呢，是绰绰有余的，非常的沉重。如果单纯只用手指的力量呢，我是拿不动它。我说真的，我拿不动它，我必须连手腕的力气呢都使上，才能够将它顺利的拿起来。很沉，非常的有质感，然后倒角的处理几乎是完美，可以说没有任何的毛病。做工这一点的话呢，我是可以给予很高很高的分数的。但是呢，它的弱点就是收音机的一个，第一，它并不是每个面都很完整，正面当然是很漂亮，没有任何的问题。它的按钮的话呢，甚至做出类似可以按下去的感觉，你看它是有特别把它做凸出来，而且都是金属部件，还会反光。那么这个啊，我先说它是玩具的主人自己贴上去的啊，他们家没有那么大胆印上去狂派的标志。那这里有一个调节的按钮，它是真的可以转动，它做成可以转动，然后上方这个按下去，磁带的话呢会打开啊，这个也是完全去致敬到的。但是它的两个缺点啊，第一个它并不是每个面都很完整啊，各位可以看到后面还是比较拼拼凑凑的一个状态。第二个应该是厚度太厚了，非常非常的厚。那么它的收音机的磁带跟收音机啊，还有我们这个现实生活中的一个形象的话，其实比例是不正确的啊。它里头的话呢，声波的话呢，它有附带的这个肩炮，还有它的武器，两个的话呢可以缩小起来，
然后变成是电池的状态。然后电池的话呢，跟这个真实中的三号电池是一模一样大的。所以说呢，如果你是等比例的收录音机的话，你的卡带不应该这么小啊。我们记得以前的这个录音带应该是要更大一点。当然，这个是硬要去挑的毛病。其实它本身，就是第一，厚度太厚，第二就是有些面不够完整，如此而已。然后其他我觉得已经就是光是这么沉重的一个手感的话呢，已经是要给它很高的分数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磁带的这个人物啊，拿出来之后呢，这整块磁带呢也是有大量的金属啊，光是这样子看，你就能够去发现到它许多的金属成分啊，非常的沉重。我们这样子把它。对，你这样都可以感觉到它的一个重量。那我们给它做个简单的小变形啊，我现在提一下这里好了。它这里的话呢，这里有个机关，这个地方你这里去推它，你看到吗？它是呢，万一如果你有两个磁带人员以上的话呢，这个应该是可以辅助我们把里面那个给推出来啊，就是给各位做个展示。然后它的变形的话，就把这个腿先放下来，腿放下来之后啊，里头你看到这里有两个小枪。这个人磁带部队的小枪是可以完美的藏在里头的，所以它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磁带战士的一个设计，还有很沉重的一个手感。脚要变形的话呢，它这里呢是有一个沟槽在这里，你要把腿拉直之前，你必须先把它往上推，再把它给拉出来啊，因为它平常是扣进去里面，你必须先顺着把它给进去，再把它给拉出来啊。你如果直接扯，这样扯不出来，你要先进去。啊，再把它给拉出来啊！这个有点像，就太极啊，先故意给对方对扯一下，然后你再拉回来啊，或者是啊，反正就不能直接硬上的意思啊。那你就把这个腰身也是要拉出来。那鞋底的话呢，也是一样，它有一个鞋后跟要翻出来。然后呢，这一款声波的话呢，它有一个我觉得是比较需要把玩上需要注意的，就是它很多的双动关节。然后呢，翻折推那个双动关节，有时候呢，你不用道具的话呢，可能还没有办法把它给抠出来，很多地方啊，那这里不是双动关节，可是它要抠出来也是需要，如果不方便的话，就是拿工具把它给抠出来。然后手臂从这里翻出来的时候呢，我们现在是卡带变成人，如果你人变卡带的话呢，这个地方变成人的时候呢，这个地方是会，你看啊，这个地方。是会拉出来的，变成磁带的时候必须把它给压进去啊！各位知道一些都行了，各位知道一些都行了。那我们就把手顺势给放下来，这里也是一样的，顺势给放下来。然后手的话呢，在这里内部一样是把它给翻出来。它这种需要把小部件抠出来啊，这个在此款产品上面的话是很多地方都需要这样子的。而这个磁带变形非常直觉啊，非常直觉。手就是往上啊提就可以了，头翻出来之后要翻折180度，到这边。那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就先给各位看一下，它后面有个孔筒啊。那么之前我们就像说那个官方的那个拍子达红色录音机啊，后面有个孔筒，但是人家这是小比例玩具，你怎么能跟它相提并论呢？然后我们就看到它的一个人形，可以站立性，那这个脚的话是可以往前面，把往前放出来。关节的话是髋部这个关节是有点松了啊，那我觉得关键还是因为它太重了，太沉重啊，非常的多的金属部件。大小的话呢，跟一个官方的现在的核心级可能差不了多少，差不了多少。那武器当然是可以拿在手上，那这里武器的话呢，也是需要稍微变形一下。但是就是还是一句话，这个家伙身上一些需要抠出来的这个部件的话呢，真的都。你可能需要小心一点，就是一个手臂，然后握持武器，它是用夹的啊，这样子就夹上去了。好，那可动也不赖，头360度的转动，手臂也可以360度的转动，而且这里很紧，很紧，你可以再往旁边再拉出来一些些，可以再拉出来一些些，好，可以拿到这么多，协助我们做更好的一个可动。然后腰身不能动之外，其他地方你几乎想得到能动的。它大概也都可以动，甚至是这个腰部可以缩进去，然后你还可以左右啊稍微动一下啊，可以让它皮一点点没有关系。那头可以替换，刚刚已经给各位看过了。那这个手部的这个
垂地的这个装置也有点意思，你直接拉是拉不出来的啊，你要从这个地方按下去，啊，它会有一个弹簧弹出来，那你要缩回去的话，是把这里按下来之后再回来，它才会卡住啊。如果你弹出去之后，你硬要这样推啊，它是卡不住的，这里要按一下，回来它才能够卡得住。然后这个安装的话呢，也是很简单，就手臂的话呢，是把它往上面。啊，反折上去，然后的话呢，就是将它给恢复成这个形象，啊，只要把它折成这样就可以了。再把这个部件给放进去，这里没扣到位啊，这里扣上去啊，这样子就完成了它的一个组合。我们扣另外一边好了，为什么呢？因为你可以看到它这个。有一边啊，刚刚那一，如果你装另外一侧的话呢，它的那个螺丝钉会在前方啊。我只是单纯的一个吹毛求疵啊，把它给装到这一侧而已。那你也可以看到上面这个红色的漆面啊什么的啊，都是非常漂亮的，包括前面的这个部分啊，也都是有刻画啊。整个玩具的各种小配件的这个细节来讲，啊，也是做到非常可以让人满意的了啊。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整个变形过程啊，其实都是一些部件比较简单的一些翻转了啊。首先这个地方把它给往下啊，这里打开来，然后呢这里往这里翻出来，翻出来从这个地方给扣回去，然后这里是一个双动关节啊。这一款的话呢会用到非常多的双动关节，然后呢我们把这整个部件翻下来的时候呢，必须把这个锁扣给解开。但是这里啊，一旦扣上之后的话呢，会非常的紧啊。如果可以的话，各位就是用一下道具啊，把它给解开来，这样子翻出来。那翻出来之后的话，我们就开始整理这些部件。首先的话，我们第一个要整理的呢是它的这里啊，这个是脚踝的部分，原本在后方呢，把它给推过来到这边，这个形状顺着一看啊，你可能也都知道了。然后你会发现呢，这是这款玩具一个通病，这块部件会不见，去了哪里呢？会卡在这里啊。翻出来，啊，这个是几乎每一次变形的话呢，啊，几乎就是必定，必定会发生的一个状况，因为它是一个替换部件，所以它有可能会卡在上面这里啊。反正我已经发生了不下数次了。然后呢，转到前方这里来，这里的话呢有一个锁扣啊，这个地方是锁扣住它的一个外摆内收的，把它给扣住。那我们接下来就整理侧边这些部件。侧边这里也是一样啊，就像这些小部件，这个时候就是把它给收纳进去。这整个部件的话呢，从这里有一个往上吧，我记得是这个地方应该是，哎对，打开，然后把它给缩下来，哎放，本来在这里，把它给移到下方来。那么腿的话呢，应该是没记错的话，应该这边就算变完，其实非常的简单了啊，非常的简单。那么这里也是一样啊，这个地方有一个锁扣，这里把它给。松脱开来，然后哎，这里有一块，这里把它给挑开，哎呀，非常的紧啊，因为我扣下去我都把它扣得比较密合一点啊。那当然，扣开的时候要小心啊，我们漆面不要去把它给刮伤，这样子放下来，整个放下来，然后这个外摆内收的位置，转到前方，这里是前方，然后它一样啊，这个地方一样也卡在上面，这一点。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的发生啊，我们就把它扣回来这里，然后先把这个脚放到这边，先旋转一个角度之后，将它给扣上去的这里，扣上去的这块部件应该是先翻进来，我这里没翻到啊，是不是这里没翻到啊？对，这里这块部件记得要翻下来。好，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这里上面这块部件，这里整个把它给放下来，部件收进去，折起来，到这边。这里的话呢，一个双动关节又推到后方去，啊，其实这款玩具你就算是不看说明书啊，盲变应该也是可以啊。那像我是看说明书也是会变错啊，也是会日常漏变，所以就不看了啊，反正都一样。再来的话呢，是它这个肚子这个部分啊，它是唯一需要解说，就是肚子这个地方，这块部件翻出来之后啊，然后我们把这个白色的这个部件给收到内部去。然后的话呢，这个部件呢再往上面翻上来啊，直接把它缩到最小。然后这块部件要做一个180度的一个翻转，翻转到这边。那这个时候还有一个啊，
这里就是裆部这一带的变形，可能是比较需要去讲解而已。这个地方，这个锁扣要把它给挑开来，因为太紧了，挑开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做什么呢？这个看到没有？这里有根螺丝在这边，有一个滑轨，对吧？这个锁扣记得解开啊。我们把这个滑轨往上面扯上来，扯上来啊。之后的话呢，这里有两片银色的部件，变成收音机的时候是折上去。那么变成机器的时候要把它给折下来，它的功能呢就是防止这个部件滑下来。你看，这时候把它移下来之后，它就抵住了啊，就给顶住了。坦白说，这个设计呢，就有点，我个人觉得是比较落后的设计，这个是比较早期的第三方的一个玩具经常会用的一个调整的一个方法了啊。那我个人是觉得比较落伍了一点啊。好了，那我们后面的话呢？这个部分先把它给解开啊，先把这个部件都先给推开，我只是要方便我们做一个腰转而已。它这个是要做两个腰转啊，首先把这个地方，这里要扣上去，然后先做两个腰转，这个地方，这里扣太快了啊，sorry，这里还不能扣进去，我们要做一个下半部的一个反转，在这边，就这一块部件以下做一个翻转。然后的话呢，在整个部件的话呢，做一个前后的一个反转，这个裙甲可以放下来了啊，这个地方再做一个反转，好了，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就可以开始做一些最后的整理了啊。那你会发现呢，诶，它的这个腰部到腿中间这一带是很空的，对，它真的就是这么的空啊。我第一次变到这里的时候，觉得说奇怪，为什么这么空？结果这个裙甲一放下来之后，就发现，诶，其实刚刚好而已啊，并没有那种。真的很空的那种感觉，并没有的。然后后方这个部件的话呢，就是把它给互相折叠一下啊。如果我没有记错，应该是变成这样子。另外一侧这个大腿后方这里，记得把它给扣上。那这个变形已经是几乎是快要变完了啊。那我把这个镜头的话呢，给调高一点点啊，调到上面来。那么这里就是一个双动关节啊，把这个手臂给移动过来。然后这里的话，就是这个玩具，我觉得变形的时候呢，比较恐怖的地方。它这个凸啊是一个沟槽啊，它会倒钩扣进这里啊。你扣进去呢是很紧，拔出来的话呢也是很紧啊，拔出来也是很紧。这个的话就是各位你把完的时候你自己要去斟酌一下这个力道啊。尽管我觉得有点危险啦，有点危险，但是好像又还蛮坚固的啊。你看到吗？这里是一个，就是一个倒钩，它就这样勾进去啊。你可能把它给扣进去的时候还好，你要把它拔出来的时候呢，坦白说。就拔出来是难分难舍，没错了，但是还是就是要特别小心。然后它的两个这个肩炮跟这个枪，就是这个时候就是像这个电池的一个大小一样放在这里头。那我们同时还可以把这个头啊从内部这里把它给翻上来，这个头啊，这个转出来，哎，翻出来，翻出来的时候呢，是你可以先转一下啊。因为你说你翻过头啊，它就会卡住，就会这块跷跷板如果太下去了，它就会限制到脖子的可动，所以你先让头可以转动的情况下呢，再把这个部件给合上去。而合上去之前的话呢，这里有块部件记得把它给往上翻上来，然后这里有个部件，这里有块部件记得把它给往下翻出来，翻成是这个形状，再把它给扣下去啊。从盒子里拿出来的时候呢，它这块部件是在下面，所以会有一个类似于屁帘的感觉。但实际上它是没有这种很大的屁帘的啊，好吧，那这个基本上的话呢，就最后只剩下最简单的部分了，也就是把这个手的话呢，从这个手臂里头给翻出来，好，这个转动一下啊，它是有一个这边一样的，那继续转个形状再出来吧啊，好，我们的这一款。这个机器人天堂 Robaprada 的一个声波变形，就算是基本上已经变完了。那这个肩炮的话呢，是有这个涂装的为肩炮，这里这个部件把它给调出来。那你看，又是一个很难去挑的一个东西啊，就很紧。关节各方面的紧实，那这个肩炮的话呢是这个样子啊，你先把它给扣上去，先往下压到底之后，再拉起来，再往上拉，
对，它会有一个空间啊，可以让我们做一个调节啊，这是非常有趣、很好的一个设计。那么它的这个枪的话，就有一点点，又是让我觉得小无言了啊。你把它拉出来之后，这个握柄在这儿没错，但是这个地方要拉出来非常的难拉，很紧啊。那这个时候你就是又用小心一点，小心一点，用个比较没有那么尖锐的一个细长的东西从里头推一下，要不然我是没有办法把它推出来，最多可以推到这么多。好，然后可以看到它是有一个握持的一个凸，那手掌中心的话呢，自然就是有一个洞了。在看到它的人形之前呢，有一个地方我没有变形到啊，这里跟各位提一下。它的这边是变形完整的，我刚这里没有变到。这个地方怎么变呢？它是先把这块部件给翻出来，翻出来之后呢，这里的空间腾出来之后呢，这里这块部件呢才能够啊，这里块部件才能够朝侧边这里啊，因为它需要这个空间把它给翻出来。然后这块部件的话呢，我记得我第一次变的时候呢，完全不知道这里有一块白色部件要翻出来啊，所以导致它的一个收音机的最外壳呢少了一块部件啊，我怎么对都跟图片对不上。然后这边就给各位提一下啊。这个好了，没有日常漏变了吧？说不定等一下还是会发生了啊、哦。那么它的人形呢，可以说是在人形载具跟变形里头呢，人形的表现绝对是最漂亮的，非常非常的好看啊。不过在那之前的话呢，我们还是就是再环顾一下啊，这一款这个磁带部队啊，整个都是金属部件的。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它可以非常轻松的呢去按到自己胸上的这个按钮。啊，归功于到它一个超高的一个轴部的可动的角度啊，非常非常的好。然后背包的话呢是稍微有点大啊，一个可以放 ，OK， 这个你如果不要的话，就是两个手炮可以变成电池啊，完全是放在里头，完全可以收纳。后方的话呢是有一些破碎感，是啊，主要是集中在大腿的后方。那其他的话呢，啊，正面可以说几乎是无敌，但后面这个螺丝钉啊看着是有点多，可是呢。关节的紧实度，特别是这个，哇，这个手臂啊，我刚刚说了啊，这个手的话呢，只要机器人这个地方都有齿轮关节，那掰起来就很舒服啊。这整个玩具回馈给我们的力量呢，就很爽了。那这个磁带部队的话呢，就是平常可以收纳在里头。头的话呢，因为我们是一个红眼珠的，它是一个金属红的一个反光的，像护目镜一样的一个造型。腰身可以转动，裙甲的话呢，可以往前面翻起来。侧边也都可以翻，那我刚刚提过，后面这里空洞非常的大，它可以完全提供我们很好的一个提腿、抬腿，啊，可以往上面再抬多一点也是没有问题。关节的支撑力度也算好啊，虽然它很沉重，但是你看这个膝盖啊什么的都是有一个，齿轮的一个关节的、啊，非常的好。那这里接地也是有，这块也是金属部件，整个玩具就是沉重，倒角处理很好。摸起来的质感也是非常的赞，除了没有所谓的发光之外吧，它已经具备了一款高级的这个机器人玩具应该有的东西，它差不多都已经有了，要体型有体型，齿轮关节也有齿轮关节，合金也有合金啊，身高也有身高，比例也有比例，啊，是一款非常优秀的一个作品，但是它的一个变形的话呢，缺乏一点点说。很让我惊喜的一个感觉，算中规中矩吧。那载具的话呢，就是它比较厚了一点，然后至于说造型可以有什么正面跟侧面可能完成度不没有那么一致，这个问题就不大啊。整体来说我去查了一下网上它的价格，台币4700块钱，严格说起来，我这么说一样是这个价格，官方4000多块钱的 MP 的玩具跟这款比起来，它的做工方面的品质是可以击败官方的，但是呢，在变形上面可能输了一点，然后在 license 就版权这一块，那注定是个硬伤了。那么，如果你已经拥有官方的 MP13 的话，像我是有黑色的版本了啊，那你有没有必要拥有这一款？这个只能是看你自己的选择。那我的话，因为我是有黑色的版本。那说不定这一款有机会的话，我可能会把它入，也说不一定啊。但是应该是不会了。讲这是什么废话，对不对？为什么说应该不会呢？因为这一家的产品通常是只有涨价啊，没有听说过它的东西会往下跌的、啊。人家说的是所谓理财系的第三方产品，这个也是
也是人家经营有一套了啊，我们怎么，我们也是只能这样说啊。我当然都希望呢，所有的这些有用心做产品的这些公司们，你们都能够赚钱啊，这是好事。那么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进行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